你们这个爱心还有一句话要讲2个字，宝贝。1、2、3。好。这样从来让我慌，不再把完美当作打散，今夜的天气一定在哪？轻轻告诉我是家，不是伤你我的暗暝，把等待充满着无意的空气。也为你久加一起，爱你的心会停止。双手借我，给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暝，就会为你化作冬天的雨花。今日是风吹，今日两人归暝。感谢。疫情呢，这段期间呢，很多的东西，很多的工作都停摆。那呢，今天非常开心，看到你们平平安安在现场听我们唱歌，真的很谢谢台湾所有的人民，我们给自己一个掌声好不好？做得非常好。好，那12月4号呢，就在下个月，也就是我的演唱会，在台北小巨蛋，希望大家可以来现场听我唱歌。然后呢，最近有一部戏叫《永博 K 仔》，希望大家会当循环一年哦。谢谢大家。接下来我要带来这一首歌呢，是我在疫情这一段期间写的歌曲，这条歌送给不管有没有在我的身边的每位朋友们。如果
现在有想念一个人，我们就用念力听着这首歌，想念着他，带来这首《无声》送给。